今天呢，就带着大家一起去认识我们位图以及矢量图它的这样的一个区别，以及认识我们的位图工具以及矢量工具有哪一些。好，那么首先呢，就是让大家先了解一下什么是位图啊，什么是矢量图，还有就是说，我们的哪一些有一些工具。那么呢，位图呢，它主要是由像素点，对吧？也就是单个像素点组成的。那么这些点呢，它是在进行不同的排列以及不同的就是说一个染色，就上色构成图形的时候呢，当我们去放大位图，放位图的时候，你可以发现可以看见那个以像素作为单位构成有一些无数个是单个的一个小方格。那扩大单位的尺寸的时候呢，你可以看到它的一个效果其实就是单个的一个像素。那么从而呢，可以看到它的有一些线条或者是形状就会显得有一些参差不齐不是很平滑。好，那如果从远的方向去观看它们的一些位图图形，你就会发现就是说不是很连续，因为是单个的一个小方格。好，那么这是位图的一个特征。那矢量图呢，它是根据几何特性来进行绘图的。那几何里面我们都知道，它是由点线面构成的，对吧？一个立体的图形。那么或者是由就是说绘制成面的一个这样的形状。矢量图呢是由一个点或者是一条线，它只能是靠软件来生成的，它的一个占用空间呢是非常的小。因为这种图呢，它的类型，对吧？一些就是包含一些独立的就是说分离的图像可以自由无限制的重新组合。那么它的特点就是说，在放大或者是缩小之后都不会出现任何就是说图片的一个失真。那么这个呢，它是与它的分辨率是没有关系的那么它就不像是位图图形一样，对吧？它可能在放大之后呢，就是说成了单个的一个像素可能会出现这样一个参差不齐的边缘。那我们矢量图呢，它跟分辨率是没关系的，它放大放小只是放大它点和线的一个位置。矢量图呢，它常用在我们就是说一些大型喷绘以及图形设计、logo 设计版式设计上用的比较多。好，那么现在呢，我们去打开我们的软件 PS 这一块。好，给大家就是说演示一下哪一些属于就是说位图，哪一些属于我们的就矢量图。去新建一个900×600的一个这样的画布。好，这个时候呢，在同一个画布当中，对吧？我这个时候去绘制两个同等大小的一个形状。好，那么首先我们前面的课程当中呢，我们已经讲过了图层的这样的一个概念。那么现在我要绘制之前呢，我是不是要新建一个图层新建图层在我们的就是图层这个面板下面倒数第二个点击它之后会出来一个图层1。那么这个时候呢，我去新建一个就是说新建一个这样的矩形。那么我给它填充一个颜色。好，这个时候大家会发现我的这样一个矩形就给它做绘制出来的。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会去用下面的这样的一个工具，再给它绘制一个同等大小的矩形。当大家是吧，我们的这个工具箱在屏幕之内没有显示出来，我们点击这个向右的2个箭头，点击它，也就是展开我们这个工具箱。这个时候呢，我会用我的这个形状图形去绘制一个同等大小的。我现在去给它绘制一个同等大小的。好，这个时候绘制出来的这边它会填充的是这个颜色，是吧？还有一个描边这样的形状。那么这个时候我不想让它描边，是吧？我点击它之后，对吧？这个时候呢，这个第一个就是显示的是不描边，点击它，这个时候我的就是描边这个选项已经去除了，那么只有填充了一个这样的大小。好，这个时候大家会发现我绘制了2个一样的，对吧？但是使用的工具是不一样的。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会去对这2个矩形队形给它进行什么一个缩小我给它进行一样的缩小之后呢，我点击确定之后呢，我现在去怎么样我现在去给它进行一个放大同等的放大。这个时候对它进行一个放大。好，那么这个时候放大，我点击确定之后呢，这2张图本来是颜色一样的，现在放大之后呢，大家会发现它们的一个区别。等我越放越大的时候，大家可以看到它们的一个区别没有？就是说放最大的时候，大家可以看到它的一个就是说这个地方有明显的一个什么模糊，对吧？好，这个时候呢，可能就是说大家看的不太清楚的话，我会就是说给它再进行一个
这样的缩小，然后再给它放大。好，那么这个时候呢，我把我的画布放大，是不是就明显一点？好，在这个地方可以看到它的边缘是有一点点的模糊，是吧？那么这个模糊的边缘，它就说一个我们的单个，当我们放大，你可以看到它是一个单个的像素，对吧？方格像素。那么可以看到我们的矢量图，它这边就是完整的，没有发生任何的变化没有发生任何的一个变化。我们刚刚讲的就是说位图它的一个它是由什么？由单个像素点来进行一个组成的一个图形。那就是我们当对它进行不同的就是说排列之后，当它放到最大的时候，可以看见这个像素点是不是有一点点模糊，对吧？边缘得到了一点点虚化，那么它的一个颜色也是发生了变化，这边的它的边缘都是有一些就是破坏，是吧？好，那么可以看到对比之后，可以看到我们的下面这个矢量图是完全没有发生任何的一个改变这是因为什么呢？首先大家可以看到这边，我们的这个矢量图它是由什么？就是说它是由什么进行构成的呢？可以看到它是由我们的一个路径点与路径，是吧？就是以点和线来这样控制构成的这样的图形。那么呢，它是在点和路径包含这个范围以内，是吧？进行一个填充之后，它是不会发生任何的改变的。那么这就是属于我们的一个矢量图。那么同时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图层，是吧？这个图层对应的是我们右边的这个形状图层在这个地方我给它就是说命名一下矢量图形那么下面这个可以看到它没有任何的一个标示，可以看到我这个形状图层呢，它是有一个右下角是不是有一个标示？那么先前的课程当中会跟大家就是有讲到，就是这个图层它的一个识别，是吧？什么样的图层它有一个什么样的表现形式？好，这边呢就是说，这个位图它是没有的任何的标识。在这个矢量图呢，它是有一个右下角有一个这样的形状，一个小标识。好，那么同时除了这个之外呢，这个时候呢，老师去我们的导入一张图片，对吧？好，这个时候呢，老师去导入一张图片。当我去拖到我们这个 PS 当中，拖到这个地方，可以看到有一个什么？有一个右下角，我们这个鼠标当中有一个加号。好，这个时候我去放手放手之后呢，会出来这样的一个边界框。我点击确定点击确定之后呢，可以看到，这个图层这一边，它是不是右下角又有一个这样的小标志？这个前面也有讲过，它是一个智能对象的这样的一个形状。那么针对于智能对象的我们也称它为什么矢量图，它也是属于矢量图。因为呢，我们对它什么？对它进行就是说，放大、缩小的时候，它也是不会出现失真的，除非是你超过了它这个图片的尺寸，对吧？当它进行一个放大、缩小，它是没有任何的一个这样的失真的情况这是我们的一个就是说，我们的智能对象是吧？它也有矢量图的性质。好。前面讲的就是关于哪一些是矢量图，那么现在就是告诉大家，有哪一些就是说矢量工具。好，这个时候呢，我去把我的就是这个工具栏给它就是说缩放一下。好，大家可以看到在我们的钢笔这边给大家就是标志一下，在我们的钢笔以及钢笔往下走代表着钢笔往下走，这一些都是我们的什么？都是我们的矢量图都是我们的矢量工具汇聚的图形。那么呢，当我们去往上走钢笔图形往上走都是我们的位图图形位图图形的一个工具的使用往上走这边都是我们的位图工具。那么下面会有几个呢？会有一个就是说钢笔工具，还有我们的是路径，是吧？我们的路径。好，这边呢还有我们的就是说形状图层这一边形状选择工具这是我们的讲的一个就是关于位图以及矢量图的一个区别，以及还有它们的一个就是说工具使用的情况。好，那么今天这节课就讲到这里，我们下节课再见。